好啦，呢条关于 change of subject 嘅题目，如果 y 咧等于 c 乘 x 减三 bracket a 加 x 咧，咁就问 x 系几多？嗱咁咧，我哋首先咧就系拆括号先啦，将个负三乘入去 ，y 等于 c x 减三 a 减三 x， 记得负三要乘埋俾后面嗰个 x。跟住啦，我哋将有 x 嘅摆一边，冇 x 嘅摆喺另一边，所以啦 ，c x 减三 x 留喺右边，然后啦，左边变 y 加三 a。將個負三搬嚟隔離，跟住就抽 common factor x bracket c 減三喺呢邊，另一邊就 y 加三 a， 最尾就將成個 x 隔離你嘅呢堆 expression 啫 c 減三一次過掉曬過去除啦，就 y 加三 a over c 減三。啊，成條數嗰個嘅運算咧係好典型嘅 change of subject 嘅題目，用緊拆、移、抽、除呢四個技巧，記住咯，拆、移、抽、除。咩意思呢？第一拆，即系拆括号；第二移，即系移项，将所有嘅有 subject 嘅 terms 就摆喺一边，冇 subject 嘅 terms 就摆另一边；第三抽，即系抽 common factor， 通常系嗰个 subject 啦。譬如执 x 做 subject 嘅 ，x 就系你个 common factor 要抽出嚟。最尾除，即系将 x 隔篱嘅呢堆 expressions 成嚿掉去等式嘅另一边除咗佢，所以就拆移。抽除呢四步，絕大部分嘅 change of subject 題目，如果係冇份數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咁樣做，用呢個拆移抽除嘅技巧。